个树上长的这个，很多人都以为它是灵芝，但其实这个不是灵芝的，你看很硬，灵芝底下比这个软，上面的要比这个要油亮，这个也是 polypore 的一种，也有药性，但是太硬了，味道也不怎么样。图片上这个呢才是加拿大的灵芝，它是非常的棕红的颜色，而且非常的油亮，它的底部呢是比较软的，然后可以用刀进行切片，来泡水呀，或者入药都是很好的。